是非经过不知难呐、啊，诚如容易却艰辛。这十年有涉滩之险，有爬坡之艰，有闯关之难呐、啊。党和国家事业实现一系列突破性进展，取得一系列标志性成果，实践证明党的十八大以来党中央的大政方针和工作部署是完全正确的。中国特色社会主义道路是符合中国实际，反映中国人民意愿，适应时代发展要求的，不仅走得对，走得通，而且走得稳，走得好。我们要坚定历史自信，增强历史主动，在新的赶考之路上，向历史和人民交出新的优异的答卷。中国式现代化是扎根中国大地的，切合中国实际的。我们要始终把国家和民族发展放在自己力量的基点上，把中国发展进步的命运牢牢掌握在自己手中，坚定信心，守正创新，奋力谱写全面建设社会主义现代化国家新篇章。当前最重要的任务就是撸起袖子加油干，一步一个脚印，把党的二十大做出的重大决策部署付诸行动，见诸于成效。